这兔子好懒。先声明，我一晚上扫几次的，这么累要怪兔宝鸡。哈哈哈，他发现我偷拍了。看看你嘛，怎么啦？长这么帅，不让人看吗？很懒，没说你，吃吧。你吃啥呢？给大家看一下我兔兔的大厕所，超级大的厕所，豪华厕所，开心不，兔宝？看着智慧的眼神啊！小兔崽子，你耳朵支棱起来干嘛呀？喊你又不应。